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香香教练。今天呢，跟以往的拍摄的一个内容呢是有所不同的，因为今天我们要讲的是我们的划船机。划船机的话呢，有分两种，一种是属于风阻的类型的，还有一种是水阻的。就是什么叫风阻呢？就是我们拉起来之后，它是以风的那种形式。水阻呢，就是你在买这个划船机的时候呢，它上面是需要去注水的，所以那种的话是通过水的阻力去给你增加一定的强度。那我们这种呢是属于风阻的一个划船机。那在做之前，我们是需要去注意的一个细节的点在哪里呢？就是我们要去收腹挺胸，因为等一下我们在做的时候呢，你可能只能先去看到我的动作，我没有办法完全去给你做到一个讲解。所以呢，如果你在家里面没有跑步机的情况下，或者是呢也没有其他的一个很好的训练的办法的话呢，那我们可以去入手一台划船机。那它针对于我们的全身的运动呢会更好，它呢会比我们跑步呢更安全，同时呢针对于我们肌肉的力量，包括我们的心肺，都是非常好的一个训练方式。那开始之前记得关注，下次健身不迷路。那在我们准备开始之前呢，我们首先要调整好我们整个脚的一个位置。那我们的双脚呢踩在我们的一个脚踏中之后呢，我们需要将我们的脚带去完全绑好，之后呢拉紧我们的脚带，然后我们的双手呢去握住我们的手柄，我们可以反向的也可以正向的一个握法都可以。那我们正向握法其实会更加轻松一点，我们反向握法的话呢，针对于我们的后背的中间的位置会刺激更多一些。那这个主要是以针对于我们的心肺和后背全身的一个力量训练，所以呢我们可以按照自己的一个习惯去握法就可以了。在这里我们的双脚蹬的同时，感觉你的双腿快要蹬直了之后呢，我们再将我们的双手向后拉，然后去感受我们后背的一个收缩，之后双手臂伸直，双腿屈膝，还原到你的初始的位置。那我们在蹬的同时呢，你要去感受到我们的一个脚踏的一个力量的同时，用惯性的力量呢，将我们的手弯曲带动到身体的两侧，去感受后背的收缩。还原的时候呢，也是一样，双腿双手臂同时还原，去找到自己的身体的一个协调性。那在做的时候，我们要感受我们整个收腹挺胸的状态，千万不能弯腰拱背的去做这个划船。刚刚呢，我们的一个演示的部分呢，只是其中的一小部分，更多的呢是在于你身体对于我们这个划船机的一个控制，一个协调性。那所以呢，刚开始的时候你会发现，就是你的肢体可能不太协调，但是呢，只要你坚持的去找感觉，你会发现，慢慢的，你的身体它就会有一定的协调性了。那刚刚你看到的就是我们的一个正确的一个演示动作，但是大家一定要记住，就是我们如果想要通过我们的划船机能达到我们很好的效果的话呢，一定要注意的就是我们的速度。你不能说你的速度太慢之后呢，它的效果其实是远不足于我们跑步或者走路的。那它要的是我们一定的频率，然后呢，其次就是我们的阻力。那刚开始你拉的第一下可能会比较重，但是呢，后来你会发现它会有一定的惯性了。那只有在这个时候呢，你保持一定的频率，或者是你可以去做间歇性的一个过强，或者是中间间歇也是 OK 的。这个时候你会发现你的心率就会开始上升，这个时候会达到一个很好的一个燃脂的效果。最重要的点就是你做完划船机之后呢，你会发现你的臀会很有感觉，其次就是你的后背和你的手臂的刺激感受也是非常强的。那如果呢你有什么问题，可以在我的评论下方继续留言，然后让我看到你跟我是做同样的一个标准动作的。OK， 我们下期再见。